心，心无其心，外观其形，形无其形，远观其物，物无其物，三者既无，唯现于空。见于空，观空亦空，空无所空，所空即无，无亦无，无即无，湛然常寂，寂无所寂，亦其能生，亦既不生，即是真境。真常应物，真常得性，常应，常静，常清净矣。如此清净，渐入真道，即入真道，名为得道。非名得道，是无受得，为化众生，名为得道。能悟之者，可传圣道。上士无争，下士好争。上得不得，下得则得。执着之者，不明道德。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谓有妄心。既有妄心，即精其神；既精其神，即着万物；既着万物，即生贪求；既生贪求，即是烦恼。烦恼妄想有苦，恶苦生心，见遭着入，让流生死长成苦海，永失真道。真常知道。悟者自得，得悟道者，常清净矣。清净矣。恭诵《太上清净记》第2遍。老君曰：大道无形，生育天地；大道无情，运行日月；大道无名，长养万物。吾不知其名，强名曰道。夫道者，有清有浊，有动有静。天清地浊，天动地静。男清女浊，男动女静。降本流末，而生万物。清者浊之源，动者静之基。人能常清寂，天地悉皆归。夫人神好清，而心恼之；人心好静，而欲牵之。然能遣其欲，而心自静；诚其心，而神自清。自然六欲不生，三毒消而灭。心自静，诚心而神自清。自然六欲不生，三毒消灭。所以不能者，为心未诚，欲未竭也。能遣之者，内观其心，心无其心；外观其形，形无其形；远观其物，物无其物。三者既无，现于空。观空亦空，空无所空，所空即无，无无亦无，无无即无，湛然常寂，寂无所寂。欲岂能生？欲既不生，即是真境。真常应物，真常得性，常应常静，常清净矣。如此清净，渐入真道。既入真道，名为得道。虽名得道，实无所得，为化众生，名为得道。能悟之者，可传圣道。老君曰：上士无争，下士好争。上得不得，下得直得。执着之者，不明道德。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谓有妄心。既有妄心，即精其神；既精其神，即着万物；既着万物，即生贪求；既生贪求，即是烦恼。烦恼妄想，忧苦身心，便遭着入长城，流浪生死，长城苦海，永失真道。真常之道，悟者自得，得悟道者，常清净矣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苦非轻，灵宝齐入灵山地，拈花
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日解成冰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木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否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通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龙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令36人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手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援人香儿女，火黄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叫曹明，姓氏林离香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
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岛，世所至岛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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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后学学习导读到这里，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以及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回向，也谢谢李香姐姐跟后学附送，感恩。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，晚安，感恩，组长晚安，前贤们晚安，感恩父先人慈悲，感恩父先人慈悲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，晚安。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沈一达晚安。